你告诉我要解决什么问题？要是我咳嗽突然。我看到那个智能飞行物像一艘巨大的舰呢，在空中，走过啊，走过的地方都是那个产生那个扰动了那个气流啊，产生的那个气流，巨大的气流变化啊。我刚才前几分钟临盘也是这个然后你说，看这智能飞行物已产生的气流啊，简直是孪生兄弟。看样子，智能飞行物与产生的气流简直是孪生兄弟。记好了啊，记好了，简直是孪生兄弟啊！有智能飞行物飞过，就有气流产生。有智能飞行物飞过，就有气流产生。这个就记到心里了啊。记到心里以后，记到心里以后，慢慢这个信息啊，从身上走开了啊。想到智能飞行物，就有巨大的气流产生。想到智能飞行物就有巨大的气流产生，也不用排了，以后不用连排也想到有气流产生。这样的话，一想到这个事啊，这个信息好像，同你没关系了啊。因为记到心里了嘛。刚才我刚才就排到了这里啊，刚才就排到这里，排我自己啊，发现应该是相同的事情了，相同的事情啊。然后你以后遇到咳嗽的时候，你心里想到原来智能飞行物飞过就有气流产生，你先这样想啊。如果想了以后还有咳的话，到时候我们再看。这样呢，好像这个信息挂钩起来以后呢，这个信息对你起的作用就不大了。这个是我前几分钟才排过的。